这个奥迪车的话，就是常规保养和处理一下底盘异响的问题。像过减速带嘎吱嘎吱的响声的话，就是这些支臂胶套损坏了，里面都已经断裂了。颠簸路段咯噔咯噔的异响的话，它就是这个支臂球头损坏了。你看晃动非常严重。那么像奥迪车这个底盘胶套到底有没有这个单独更换的必要？它单独更换到底好不好？是不是就确实省钱呢？现在的话，我就把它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完以后你就明白了。像我们行驶过程中那个咯噔咯噔咯噔的声音的话，它就是这个球头损坏产生的，磨损过大，有很大的间隙了。还有那个该吱该吱的，就是这些上背胶套全部都损坏了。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为什么这个球头坏的那么严重，这个胶套的话却没有问题呢？过来看这里，看见没有？这个压痕，这个就是单独更换过的胶套，那么明显的压痕。那么现在。这个球头也损坏了，所以在行驶的过程中，这个胶套磨损的同时，这个球头的话，它一样是在磨损的。这个胶套坏了，这个球头的话也不会好到哪里去。如果单独把这个胶套更换了，暂时问题是解决了，但是这个球头的话，用不了多长时间又坏了。最后的话，不仅胶套钱没省，还得换一整个杯，还得多出一个胶套钱，多出一次工时费。所以单独更换胶套这个办法的话，我个人觉得话还是不太可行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买这个下支臂的话，它是猫头鹰的，因为这个原厂的话太贵了。像这个原厂的下支臂，它也是猫头鹰公司代工的。那么这个猫头鹰的这个下支臂和这个原厂的，是不是说同一个公司生产的？它是不是质量就一模一样？多出来那个原厂的都是交智商税呢？我觉得的话还是有一定的差别的，只是说这个猫头鹰的话，比那些某品牌啊那些要好得多，性价比较高，所以我们选择的是这个猫头鹰的。原厂的话是没有问题，但是价格就太贵了。装支臂的时候呢，这些胶套的固定螺丝的话，先把它带上，先不忙紧。上下支臂的所有固定螺栓都穿上以后呢，把这个车身高度顶到我们高以前量的这个正常高度的位置，然后再来紧这个固定螺丝。这样紧起来的话，停着或者是过坑的时候，它就不存在过度的扭曲。这样装上的话，这个胶套的话就要耐用一点。如果不顶住上的话，这个悬挂的话它是朝下的，车身放下来它会这样上去，这个胶套就会存在一个扭曲不耐用。这个只是我一个个人的看法，也不知道这个有没有道理。还望各位大佬指点一下。